特比该起床啦，先来玩具房这里玩一会儿玩具。要下楼去吃早餐喽。哦，早上好。哦，你是不是肚子饿了？来吃饭吧。特比也要去吃饭啦。特比跟特莎一起吃饭哦。特比吃饱了，要去上学了。特比要开上他的小汽车去学校。出发。到学校喽。特比下车吧。先给校门口的花浇点水。好了。进去教室里吧，先来量身高。哦，特比又长高了一点呢。再来这边洗手。好啦，过来上课了。哦，午饭时间到了，来这里吃饭啦。吃饱了。特比要来玩跷跷板。艾迪来陪他一起玩。好了，要回去上课了。